老公，我跟你说过了嘛，其实有没有小孩子，我们顺其自然嘛。而且我们还年轻啊，没有必要为了小孩子来影响我们的未来嘛。我知道，但是传宗接代也是非常重要的啊。既然你工作这么辛苦，就把公司交给慧萍处理啊。我们家也不差你这份收入啊，我们可以利用这段时间把我们的身子给养好。我工作不是为了赚钱，是为了证明我在这社会上的地位。而且我不是生产工具，我们两个努力那么久都没有小孩，你觉得全部都是我的问题吗？我们家世代单传，海内外又有很多的生意，家里面的人当然很希望我们能够赶快有后代啊。而且我又没有要你生很多，要你陪我去检查你也不要，万一不能怀孕的人不是我，那该怎么办呢？那如果是我，你是不是打算不要我啦？我没有这个意思，如果真的有问题我们一起面对啊，看看医生有没有其他的方法可以让我们受孕。而且你老是拒绝我，我们怎么可能有后代？好啦，那你去准备一下，我晚上还有很多事情要做。好啊，那我是杨过，你就是小龙女哦。谁啊？没事，我敬你。今晚我就是杨过，你就是小龙女。就像见了，那你准备我跑哎？好你嘎仔，那时候我有受理他报案，不然呢，这下死定了啦。想不到你是检察官呢。总经理，王长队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没事，证据证据。志轩，职业呢？我之前在酒店做经理，现在没做了。所以现在酒退了，能清醒了。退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开始录口供了。你知道了要回答，不晓得的可以不用回答。我知道。我蛋，你看，他温淡风格，哎，嫩嫩嫩嫩啊，呢，和颜悦色，嫌犯怎么会听话？你也不是不知影啊，民事跟刑事的问案就不一样啊，是不是？好，所以车上的毒品不是你的，不是我的，那是谁的？我真的不知道，那车上毒品真的不是我的。你知不知道在马来西亚，只要在你身上找到毒品，不管是不是你的，几乎都判死刑。我真的不知道，那些毒品真的不是我的。好，那被贩卖的女子跟你什么关系？那也跟我都没关系。在说谎！你从进来我就一直观察你。说实话的时候，一切正常。但是当闻到毒品的时候，你就不断抠手指。闻到毒品是谁的时候，你就开始喷口水。
自己有没有算过？你手指头抠了32次，口水吞了17次，还是不愿意说实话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安排测谎。检察官，我是冤枉的。你猜我信不信？小文，麻烦安排测谎。现在以酒后危险驾驶，疑似吸毒、贩毒、贩卖人口，哦，还有非法禁锢女子等理由，申请羁押禁见。我要见我的律师。好，没有问题，我们侦查庭见。现在以你有逃亡串供之余羁押你。哦，还有，因为我认为你酒还没有醒，所以你说的话不足以让我采信。还有话说吗？你现在对他的侦讯还有问题吗？哎，没。是那个脚踏车的事情呢，我们两个我会帮你处理好。浩浩，袁耀庭，你平常办案好，如果有这种决心就好了。你们两个，两位警官，千万不要因为知道我是检察官之后，就帮我特别处理啊，这样子会被别人说闲话，说我有特权的。没关系啦，汽车这种小案子，我想交给分局处理就好了。好。忠义耀庭，难怪一天到晚老是有人来投诉你们。就像我刚刚说的，如果是因为我的特殊身份才帮我办案，就显得好像我有特权一样，这样对社会观感其实很不好。法律之前人人平等，我想就从报案切实做起吧。忠义耀庭，你说是不是？刘姐啊，我是耀庭，他是忠义啊。我是忠义啊。不好意思啊。刘检察官，你早点说你的身份不就好了吗？你是刁工恶工，我挑你。新官上任三把火，还搞什么微服出巡啊？真难搞。难怪你那么面熟，原来你是大我2届的学姐。之前都没看到你毕业，你先去做任务吧。现在要当检察官，真是恭喜你耶！其实我本来打算回警队的，但因为之前在酒店待太久，主任怕我在前线工作会被当上修内骚扰，所以就建议我去考检察官。不过说也奇怪，以前我最讨厌念书了，但经过这么多风风雨雨，现在突然觉得。念书是一件很幸福的事，真的。我觉得以前在学校无忧无虑的好幸福哦。哎，那这样子酒店的小弟不就知道你住在哪里吗？你要不要考虑换一下？对啊，所以我卖掉乡下的房子，在附近买了一间公寓，最近还要装潢，还不知道找谁处理。我之前看到杂志上有介绍一个室内设计师，好像还不错哎，你要不要试试看？好啊。你有没有想过你的客厅跟厨房想要什么样的风格？还好哎，没有什么想法。陈小姐，你看起来是个很有主见的人，怎么会没有想法呢？其实是有啦，只是有点难为情。哎呦，有什么关系？你不要顾虑我嘛，我也很好奇啊。是啊，你就大方说出来嘛，不然我们怎么给你参考的样品呢？其实我从小就想要住在粉红色的房子里，因为粉红色让我有一种很幸福的感觉，就像童话故事里面会出现的那种。这样很奇怪吗？不会啦，应该是粉红色的公主风，对吧？哎呦，我们都有像女孩子一样的少女心啊，
那些男生都以为我做检警的女孩子都是男人婆，所以生日都送什么护具啊、护膝这么硬的东西。其实喜欢粉红色是很正常的、啊。这本呢，可以给你参考一下，看你比较喜欢什么样的风格。到时候我请我同事去您家看一下。谢谢。这根本就是恐龙检察官，他检察官根本没一个好人，他居然骂我老公说话。我跟你讲。我要继续告，连那个检察官一起告。你是律师，不管多少钱我都花。先这样，我这里还有客户。不好意思哦，这是我同事叫薛慧萍。两位有什么可以为你们服务的吗？会来医院打扫啊？这学历低啊，找不到工作啊。以前我们那个年代啊，只要肯做，哪里都有钱赚。你还那么年轻，看起来聪明，反应又快，来这里太可惜了。现在大学生哦，有22篇也抱怨，眼高手低的，整天不做事，只会怪政府。大姐，我在吃饭，可不要一直念啊！你是大学生，一个月有没有22K，我不知道。反正我就是没有大学文凭嘛，这份工作我也不喜欢，会做多久我也不知道。麻烦你以后只要告诉我要扫哪里就好，大家把本分都做好，不要废话这么多嘛。下星期等你的抽血报告出来。我们再看你的身体状况，之后再来安排其他项目检查。医生，难道不行把所有检查安排在同一天吗？没有人喜欢这样从这跑医院呢。同一天，这不符合程序规定。任何事情都是要慢慢来的，尤其是怀孕，对女孩子来讲是一辈子重大的事情，没办法随随便便。我知道怀孕是大事啊。不过要每个礼拜都来医院，我很忙哎。老实说，这个结果我也不是很 care。不然麻烦你把评估报告做一下，拿一份给我老公就可以了。张小姐，我不知道你有几个不喜欢，但是我必须明确告诉你，我还是会按照程序来的，不好意思。真浪费我时间哎。姐妹吧，无聊，而且讲话不耐烦的方式跟你还真像。那她有长得像我这副穷酸样吗？这倒不像哎，她看起来像是个有钱的贵妇。贵妇啊，只要有钱都可以当我姐，那拜托你把她带过来，我叫她声妈都可以，叫她把我带离这种鬼地方啊。你在不高兴什么啊？你要是有空去那个厕所看一下。好好的厕所，我怎么要花钱请假来打扫？就是有些人连厕所都不会上，马桶都对不准，这是没水准、没公德心哎！这种人不知道活着干嘛？你注意你讲话的态度，免得到时候被轰出医院，连扫厕所的机会都没有。
你先生，跟他有深仇大恨，你重回现场，难道不会感到良心不安吗？我没有杀人。不好意思啊，接过一下，接过一下，接过一下，不好意思，让开让开，接过一下，接过一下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接过一下。见，前面杀人是为了钱还是为了财？抱歉，侦查不公开。十念，偷录一下嘛。吴可峰啊。曹云奇，说吧，你杀人的动机是什么？这句话你们问好多遍了，我没有杀人。我们已经调阅了你们大楼监视器，看到你先生回家之后就再也没有出门过。倒是你，最后提着大包小包出门，这可以解释一下是为什么吗？那是因为我跟国良感情出了问题。我搬出去住，你们要是不相信的话，你们可以搜查。你放心，我们已经申请了，我们会去收证的。好吧，既然你口口声声说你没有杀人，不过你是林国良身边最亲密的人，能不能提供我们一些可疑的人，让我们检警有侦办的方向？如果真的要说杀人，大我三个人嫌疑最大。哪三个人？邱胜勇。邱胜勇，为什么他跟你先生死有关？公司也不会开除我。这女人已经不是第一次偷别人东西了，你们为什么不抓她？如果你觉得她剽窃你的作品，你为什么不告她？她比我有名啊，告她输的只会是我。你们当警察不是应该保护良好市民吗？去调查一下，就知道这女人有多恶质了。你们抓错人了。喂，你刀子都亮出来了，你还说你是良好市民？你这次啊，完蛋了啦！什么？可以交保了？这是什么政府人烂司法啊？万一我老婆生命有了危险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好了好了，不要再说了。你现在在哪里？法官刚刚说了，案子在审理期间，你不能接触原告，也就是说你不能再去骚扰他了。对方对你已经产生恐惧，如果你再出现他面前啊，下次就没有办法交保了。给我站住！凭什么交保？嘿，林先生，林先生，法院已经裁定他交保，不允许你这样子哦。这种人放他出来，根本就是不定时炸弹嘛！万一他跑去找我老婆，你们谁能够担保我老婆的安全？律师，我要告他，不能让他出来。你老婆偷了我东西，现在二人先告状，到底什么理由？偷你的东西，拿出证据来啊！要杀人就是你的不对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不要吵了。林国良，这里是法院哦，你不要无法无天哦，有什么问题交给法院去处理嘛。邱胜勇，没事你先走。不要走！哎、欸欸，你不要走、啊！干什么？你给我小心一点，我一定会告你，告到死为止。林先生，注意你的用词哦，你已经恐吓了、哦。那又怎么样？要杀人的人可以大摇大摆的走出来，我只不过开口骂几句，不行吗？林董，林董，别逞一时口快。邱胜勇心怀不满，杀害你先生。
但邱胜友跟你和解之后就出国了，到现在还没有回来，他也不在求证。有可能是他杀了人之后畏罪潜逃啊。这点我已经请他回国说明了。另外两个人呢？一个是薛慧萍，一个是我妹妹。薛慧萍是你的好朋友，又是你公司股东，为什么跟她有关？等一下，据我所知，你是被收养的，你没有亲人啊，怎么会有妹妹？这三个月发生了很多事情。这三个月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我一直没时间来看他们，进步很多。家世背景都调查清楚了，不过个性还是要经过相处才知道。动作暂停，集合。倒数第三位跟中间的就是他。是。江静安、赖嘉义留下，其他人解散。是。你叫什么名字？专长是什么？报告王队，我叫江静安，专长是刑事鉴识。为什么没有去鉴识组？还没有缺。你叫赖嘉怡，报告简座。是，我之前在警官队里负责保护参选元首的维安工作。有任务交给你们，愿不愿意加入侦探队？愿意。根据线报，前方屋内有进步。歹徒人数目前不清楚，是否有攻击性武器也不知道。待会行动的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。陈简，我自然上前敲门，了解歹徒状况。不行，你一个人去太危险了，万一攻坚不成，你反而被掳走怎么办？这样子我们整个行动就会失败。我可以协助，我们俩一起去。这样好了，我们同时进行，你们两个在前面，我们在旁边负责协助你。雪莉，派一些人守住后门，以免歹徒逃跑。钟耀廷，带谢弟兄到后门去。是，走。哇塞，嘟嘟，你在打什么啊？
我他妈我打台你打台啊！进来啊，我们等下有人要出去，等下可以带你出去哦。来，就这样，就这一个，来吧。有没有啦？没有。公书跟卢志轩的同居人有关，我让中医跟药婷积极去寻找这个同居人的下落。想不到张玉琪的先生也牵扯在内啊！林国良也承认，他跟卢志轩的同居人购买毒品，以供他心情苦闷的时候使用。他们夫妻俩事业有成，婚姻也算幸福，应该没什么问题啊。为什么林国良会心情苦闷，还拜托我们不要让他太太知道啊？谁知道？不过他愿意每个月验尿，以证明自己不再吸毒。我觉得应该给他一个自省的机会。况且他把所有事情交代得很清楚，包括卢志轩同居人的电话，让警方锁定。我想林国良这个事情就别让他太太知道了吧。毒品害人不浅啊，足以毁掉一个家庭。要是让他太太知道了，不知道会有什么反应。不需要脑子，怎么会累？如果你做的不开心，那看要不要换个别的工作试试看。我才高中毕业，能换什么工作？现在大学生一个月才22K，我又没有念大学，我去外面面试被人家笑死了。你不要这样讲嘛，你有你的专业啊。你朝专业的那一块去找，一定有机会嘛。再说啊，我知道你是在安慰我，你做什么事情都替我着想。不过现在这个社会不是看实力耶，是看你的学历。反正我就先做，养活自己最重要。社会那么现实，这么多理想也没用啊。我能够活下来。
一定是很乱性。反正一步一步来啊。你的养父他们还在找你吗？你不要讲到他们好不好？他们是他们，我是我，活下来最重要。小雨啊，如果说现在这个工作你做得这么不开心，那就辞掉不要做好了。你可以回去读书啊，读书是好事啊。那钱的这一块问题你不用担心，我来想办法，我帮得上忙。你先吃便当啦，你身体又不好，常常胃痛，叫你去看医生你又不看。从小就对我很好，一直到现在都是这样。你有没有想过去交个女朋友啊？不要把重心都放在我身上啊。水一片片的下，对不起，造成你的困扰了。这城市里有动人的神话。哎，我又没有那个意思。我知道你现在心里有阴影，你没有办法接受婚姻这个事情，就连谈恋爱都没有办法，我都知道。我只希望你赶快走出伤痛。我先走了。我们却越走越遥远，给我一些勇气，心才不枯竭。我们都站在天风雪肆虐的最高处，何苦要用幸福当作赌注？大雨过后，乌云退出，未来世界如烟火般遥远炫目。我们都曾在那让彼此解放的分岔路，我会学着一个人的独舞，给我祝福，我不会哭。谢谢你陪我这一路不孤独。从小我们两个就一起长大，我有心事你就替我分担，我有事你会主动帮我，你对我的好我通通都知道。只是像你这样的好人，你没道理被我霸占啊。你应该试着去跟其他女生交往，你就会知道比我好的女生真的很多。我没有考虑过。我从小被养父的儿子糟蹋，所以我对男女之间的感情我很排斥。我之前也交过几个男朋友，但我都觉得他们只是为了跟我，就那件事情嘛。但是你就不一样哎，我真的很好奇，你这样跟我在一起到底是图什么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你是同情我吧？从小被我爸妈抛弃，在养父家被欺负，可是我不是弱者，我要靠我自己的力量再在社会上站起来。我不需要别人同情我，所以你对我越好，我就会觉得我亏欠你越多。哎，在这个世界上没有谁有义务要照顾我，包括你也是一样。你是一个殷实的老师，做什么事情都按部就班，可是我跟你不一样哎，我不可能规规矩矩过日子的。在我心里，我总是认为灰姑娘会遇到她的王子，脱离贫穷，过有钱人的生活，不用为了钱的事情再烦恼。
有钱人也有有钱人的烦恼，并不是说有钱就可以解决任何事情的。那是因为我们两个都没有有钱过，所以我们讲这个话根本就酸葡萄嘛。你应该鼓励我去跟有钱人交往。我尊重你的选择啊，不过说真的，我们从小就一块长大，其实你没有道理去拒绝我对你的关心的。我刚给你对不起啦，刚刚在家里我就没有那个意思嘛。我知道，其实我有想过了，我是不是给你造成困扰？因为我每次三不五时就出现在你面前，好像在监视你一样，让你浑身不自在。我知道啊，你从小就有心愿嘛，想要嫁给有钱人，要跟公主一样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小云啊，如果说真的你很执意要这样做，那我希望你要充实自己，提升自己，这样子那些小开才会选你，才会看得上你。这个话从你嘴巴说出来，我听起来好心酸哦。你从以前就喜欢我，默默在我身边陪我，想不到你现在竟然会鼓励我走向上流社会啊。只要你幸福啊，我就很快乐。如果说哪一天你真的嫁到豪门去了，我也很为你高兴啊，祝福你啊。我们还是跟以前一样好朋友啊，我还是你最好的听众啊，陪你笑，陪你开心，陪你难过。那我们两个说好了，从今以后不要讲什么男女之间的感情，反正我们两个就是好朋友、好哥们儿。不然我每次看到你都觉得好尴尬哦。时间从来都不停歇。我们却好了，你赶快吃便当啦。给我一些勇气，心才不枯竭。我们都站在漫天风雪肆虐的最高处，何苦要用幸福当作赌注？大雨过后，乌云退出，未来世界如放的分岔路，我会学着一个人的独舞。文瑞啊，你在干什么？你明明就喜欢巧云，为什么不跟她告白呢？就算被拒绝有什么关系，也没损失啊。我们都站在漫天风雪肆虐的最高处，何苦要用幸福当作赌注？大雨过后，乌云退出，未来世界如烟火般耀眼炫目。我们都曾在那让彼此解放的分岔路，我会学着一个人的独舞。给我祝福，我不会哭，谢谢你陪我这一路。今天是以慧萍朋友的身份，希望你们两个好好坐下来聊一聊。我还是建议你们和解，毕竟你们当初结婚也是经历公证宴客，有这么多的亲朋好友到场为你们祝福，你们的父母亲不也都来了吗？要是让大家知道你们离婚的理由竟然是女方整容，情何以堪呢？在我看来，这真的是一件微不足道的事。据我了解，你们以前每到周末都会去约会、看电影，甚至一起买菜、一起下厨，这不就表示你们的感情其实是很好的吗？邱吕先生，这么多年的感情真的能这样说放就放吗？难道你对慧萍一点感觉都没有吗？
婚姻哦，是一辈子要走下去的了。我真的没有办法忍受自己的妻子走过刑了。你就不肯再试看看吗？你知不知道你这样告我诈欺，我有多伤心？我告你诈欺，是因为你不肯离婚呢、啊。要老婆，我也不愿意闹到法庭那么难看、啊。哎，说实在的啦，我现在满脑子哦，都是你以前整形的样子了。我真的没有办法再跟你一起生活下去了。丽蓉，你得放弃啦，官司我也不想打了。啊，不过你放心啦，我会付你赡养费的啦，咱就离婚啦吼。好啊，离婚啊！慧萍，你确定吗？赡养费我也不要了，明天我们就去户政事务所办离婚。你愿意就好了。不好意思，请问你要做什么？我来上班啊，我才想问你们俩要做什么嘞。现在都已经几点了，才来上班，请你出示证件。我几点上班要你们俩批准啊？心情不好，不要惹我，让开。不好意思，还是要请你出示证件。你在干什么啊？他是公司的职员，让他进来。那两个到底什么东西啊？不然都派来找谁？他那公司来骚扰你啊？被神经病晕了？他自己被神经病，这样保全二小时跟着我，我还要不要生活啊？趁你老公还疼你，好好珍惜，不要像我一样，糟糠妻都做不成，直接成了下堂妻。放心啦，我老公我是不担心，反正我是全天然的、啊。不好意思、欸，我没那个意思。我去一下洗手间。泼的，你知道我这双鞋有多贵吗？这水啊，是你平常洗手的水，而且我帮你洗鞋不好吗？在外面洗一双鞋很贵、欸。你小小一个清洁工，你居然敢这样跟我讲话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有叫你打扰到我工作了。我男朋友是医院的董事，我一定会好好跟他投诉你的。是哪个董事眼睛脱窗啊？找你当小三？找你还不如找我，我告诉你，我随便打扮一下比你漂亮几百倍。不晓得男朋友有没有缺小事，我很缺钱。你完蛋了你！监视器里面的画面的截取图。
个男的是谁？是不是他帮你搬运尸体的？我不知道他是谁。什么？你说有个女的跟你长得很像？不是很像，是一模一样。怎么可能啊？小姐，是不是可以麻烦你改到其他电梯啊？这医院里面病患这么多，这样进进出出，像我们这种健康人进到电梯里面，那你是不是应该去搭别的电梯啊？什么意思啊？因为你是清洁工啊，身上不知道有多少细菌呢，你万一传染给我，你赔得起吗？难道你们医院没有什么货梯或清洁梯吗？你现在是不是在考虑去做其他台电梯？抛弃我，怎么可能找他们？夫妻之间，大家要互相啊。你比我幸运多了，至少他现在还可以跟你吵。像我，现在想吵都没有人陪我吵。告诉自己，身在何？林国良，林国良，说你两句彻夜不归，我希望这是第一次。也是最后一次。如果那女的跟我有关系，就代表她是我的姐妹。那为什么当初是我拿去送人家，不是她啊？张小姐，你忘了带钥匙啊？我帮你开门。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连衣服都换了。鞋子要新嘛，连戒环也是一样。我跟她比，只有命运完全不同。玉琪，今天不要回去上班了啦！来，我们来滚床，来。滚什么床啊？现在大白天的。难怪人家说喝酒会误事。如果这件事情让玉琪知道，她一定很伤心。陈姐，这么巧，你也来喝咖啡啊？为什么我跟他有这么多巧合的地方？想不到他先生也没有办法分辨出我跟他。人是我杀的，人是我杀的。我要我的巧云，我要我的巧云。今天输了，不管路。